中国多数采取方语中瑕疵，真语啊飘落在时空的大地上，从何而来，去向何方，啧啧细语遥相引导。火马面对这样的真语，在希腊的岛屿平原感怀远古英雄的生活，远征的战士想念家乡。李白面对这样的真语，想到一生挫败事业，折倒在扬子江畔的酒馆，控制不住拍桌嚎啸。我面对这样的真语，站在北美小镇的走廊上，平添一番孤独惆怅，为何要离开骄阳似火的南方？而我的父亲在同样的凄风阵雨中，与我的母亲驾着一只小船，陌生浮活寒江之上，最后落及汉口码头，又在风雨中飘荡。一百年后，我已经混血了的后代，面对同样的阵雨，是否会想到移民的先祖来自中国远方？阵雨啊，飘落在时空大地上，行于过客，引人遐想。